女生出去旅游拍照的时候，朋友想给你抓拍照片，让你动起来，你是不是像这样？不知道该怎么动？2个技巧教给你快速抓拍出好看、慵懒、放松的照片。第一个，身子转侧，我们先整理我们的裤腿，外面的腿和里面的腿，我们的头可以往外看，低头看和回头去看。那第二个，我们可以整理我们的腰头，正面低头，侧边身子转侧整理后腰，低头，口袋，正面整理这边的腰头，一边，这样才好看。